园国家森林游乐区第一停车场停满满的了，一位难求。纳仔溪生态步道，现在的位置在这里。这里竟然有停车场，我太冲动了。哦，这个就是那个纳仔溪步道，原来如此，蛮舒服的。那这里是第二停车场，也是满满的车。哇，水好干净哦，下面很多鱼耶。哇，前面就是往收费管理站的地方，看起来这边应该是要往第三停车场、第四停车场。第三停车场旁边有个咖啡厅诶，叫坎角咖啡。准备去收费管理站喽，准备买票喽。其实还蛮快的。哇，好多人哦！这也太多人了吧！满月园森林游乐区，现在11点半，前往游客中心的健行路线，一路非常平缓。好啦，现在从收费管理站上来，快到游客中心了。待会我要前往处女瀑布和满月园瀑布，旁边有个自导式步道，陡坡向上到满月园瀑布。东眼山呢？满月园国家森林游乐区游客中心到喽，前往森林小铺前有个观景台，我们来去看看吧。好啦，我离开游客中心，待会应该是满月小桥。森林小步道了，真的很小哎，超小间的，但人好多哦。哇，真正的森林小铺在这里，维修中，人超多的。满月园瀑布跟处女瀑布。这应该就是，健行步道走完了，处女瀑布，满族小桥，没听过哎，那蛮陡的耶。终于到处女瀑布了，哦，先拍不到你下去反要多少？漂亮的影片，因为人太多了，好清凉哦。所以一个人来应该超舒服的。有彩虹，真的好漂亮。有彩虹，好清楚哦。好了。我要去下个瀑布了。我刚刚一路走上，现在要一路走下。我最害怕下楼梯了。我来看一下，我现在在，我在哪？哦，现在位置我在这里。刚刚一路这样走，超陡上来，而且明明这里就可以去满月瀑布，可是维修中封路了，我还要走回来，再从这里走上去，好累哦。待会要这样子，下来。好了，我走回处女瀑布的步道起点。
现在要去满月圆瀑布，这儿感觉路比较大条，人也比较多。对，前往满月圆瀑布，一路阶梯。谁在调整？他写1元。现在我在这，回到这个交叉点了，走上来了。440。我要走上这里。那这个比较陡吗？这个比较陡吗？400多公尺。哦，海拔580。哦，510到580。要不要爬？这里真心不推荐不常爬山、不常运动的人来，特别是老人家。这一段蛮多阶梯的，会伤膝盖哦，跟观雾的最后1公里一样。这里感觉又还好一点，但上面还是阶梯，只是没那么陡。0.2K 有厕所，远方应该就是满月小桥。满月小桥，满月圆瀑布的路上，我觉得这个位置看满月圆瀑布比较美丽。难怪这边人比较多。往上走一点，又是另外一种景色，都可以去看看哦。满月圆瀑布，满月圆瀑布比处女瀑布小很多，但是路途也比处女瀑布短一点。封路，这里就是连接处女瀑布的那个连接步道。封起来喽！继续前往满月圆。这出来还会遇到他呢。啊，对啊，好了，我们看完瀑布要回去喽，折返到游客中心。